蔡依林老公 MV 不但一连致敬多部经典港片，又祭出吴君如加持，上线不到半天就在 YouTube 破100万点击。花絮曝光，吴君如把姻缘女神喊成阴阳女神，让 Jolin 笑翻。而蔡依林戴的龙虾水晶耳环，询问度也上升。套上贺岁港片中群星排站，跟观众拜年的公式，蔡依林老公 MV 不到半天就在 YouTube 破100万点击，微博更达到近500次点阅数。花絮也曝光，蔡依林老公 MV 花絮，你是哇的吴君如吗？我不是那个哇的吴君如，我是什么女神？阴阳女神、姻缘女神，哈哈哈。吴君如扮演的姻缘女神频频忘词，还把自己喊成阴阳女神，把对戏的 Jolin 笑翻。蔡依林老公 MV 花絮，我听到他邀请演一个女神，我已经想说穿露背装，已经立刻买机票过来了，哈哈哈，还自己付费。致敬港片，却不是请他来演过往经典的角色。吴君如私下同样幽默，不过也透露在演喜剧前，其实是个小少女。蔡依林老公 MV 花絮，好适合你哦，老公，大声一点，老公，再大声一点，老公。一巴掌挥下去，神还原经典港片《与龙共舞》中刘德华追张敏的情节，连男主角郑恺都很惊讶。蔡依林老公 MV 花絮，哇塞，我要拍 Jolin 的 MV， 我以为我是那种偶像剧男主角，然后健身，结果来就看见是这个样子。而 Jolin 顶着一头复古半平山发型，还穿着 Sit Down Please 龙虾装，把当年电影中叶德娴扮演的11姑重新诠释，搭配知名水晶饰品厂牌的龙虾耳环，还 PO 出特写照，吸引13万人按赞，一个要价近6000元，粉丝询问度翻天，客服人员电话接到手软，天后的影响力果然不容小觑。